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Town Talk。现在回想蚂蚁上市之路，还是让人感觉唏嘘不已。就在蚂蚁集团上市的前一天，上交所的大厅里已经准备好了蚂蚁上市敲钟的设备和字幕。蚂蚁集团 P9 级别以上的中高层管理人员正在召开内部庆功宴的时候，突然接到了董事长井贤栋的紧急会议通知。会议上宣布了蚂蚁集团暂缓上市的重磅消息，蚂蚁集团上市计划胎死腹中。蚂蚁集团上市失败的最主要原因是11月2日银保监会、央行联合发布的网络小贷管理办法。这份新的文件对蚂蚁集团的业务会造成巨大的负面影响。蚂蚁集团的巨额利润有一半都是来自于做借贷业务的花呗借呗，而这份文件明确规定了蚂蚁集团网贷业务的杠杆率、经营范围等，这就造成了蚂蚁集团的盈利即将发生巨大的下滑，公司基本面发生了变化，不再满足上市条件。这次暂缓上市究竟能延期多久？关键是要看蚂蚁集团管理层对新办法如何应对，集团内部如何调整业务，使其符合监管。就在本周，蚂蚁集团迈出了上市失败后整改的第一步。蚂蚁集团宣布，其平台上所有的互联网存款产品均已下架，已购买的产品用户不受影响。今天就和大家一起聊一聊，为什么蚂蚁集团等互联网平台会联合银行做存款业务？这些互联网存款安全吗？监管部门为什么要蚂蚁下架互联网存款？互联网存款是继互联网贷款之后又一股金融科技风潮。互联网存款一般是指银行通过支付宝、微信、京东等第三方互联网金融平台销售存款产品，产品和服务都是由银行提供，网络平台提供存款产品的信息展示和购买接口。通常平台会展示银行的名称、产品期限、起存金额、存款利率、计息规则等信息。这类产品一经推出就获得了大量的追捧。目前包括京东金融、支付宝、陆金所在内的10余家互联网平台上都有银行存款在售。这些存款大部分都是以城商行、农商行为主，部分平台还有村镇银行的存款产品。这些银行用尽各种手段，给到客户各种甜头来揽存。总结起来有3种手段：第一是高息诱惑，第二是缩短付息周期，第三是发放加息券或返现。以北京中关村银行的享存 S3 月产品为例，该产品虽然是5年期的定期存款，但每3个月为一个付息周期，利率为 4.1%， 只要客户存够3个月就可以按照 4.1% 的利率结息。但目前央行公布的3个月的存款基准利率只有 1.1%。还有的银行在发放加息券，例如鄂尔多斯银行年年银产品，虽然标注的储蓄存款利率是 2.175%， 但还附带 4.5% 的加息券。如果客户存满1年，则前100天的利率为 2.175% 加上 4.5%， 等于 6.675%。如果客户存满100天，但不满1年，则前100天的利率为 4.5% 加上活期利率。若客户存不到100天，则按照活期利率结算。还有的银行更简单粗暴，符合一定条件的客户存款可以给予现金奖励。例如江西裕民银行的一款金裕存3号产品，在互联网平台宣传页面上写着存款利率 4.4%， 购买后可获得300元的现金奖励。我总结了一下，互联网存款一般都有以下4个特征：一是全部是个人的定期存款，普遍都是存款利率很高，购买门槛很低，以3年、5年期为主。1年期的利率最高为 2.25%， 3年期 4.125%， 5年期 4.875%。这些利率都接近或者达到全国银行存款利率自律定价机制的上限。而且最吸引人的是，近半数的存款产品起存金额只需要50元。还有就是定期产品基本都可以支持提前随时支取，资金当天即可到账。这也就意味着你可以用活期存款的钱赚定期存款的利息。第二是购买存款的流程仅需几分钟，简便快捷。
客户在互联网平台上选中某家银行的存款产品，只需要点击平台页面的立即存入按键，即跳转至相应银行的2类电子账户开通页面，上传身份证照片进行人脸识别后，电子账户即开通完成。购买产品时，只需要将1类账户的银行卡与该电子账户绑定，资金就可以从银行卡转入电子账户中购买产品。产品到期后，资金自动返还至电子账户，客户可以提现至绑定的银行卡中。第三是客户购买的互联网存款，大部分都会重点宣传这些产品都是正规银行发售的产品，受存款保险制度的保护。第四是这种模式下，银行去向平台支付导流费，一般银行根据平台日均存款余额的2%至3%向平台支付手续费，按月或者按季度结算。互联网存款这个商业模式对于银行来说可以揽到大量的存款，对于蚂蚁集团等平台说可以获得一笔导流费，还可以增加平台的用户粘性，对于用户来说也可以获得更高的收益，看起来是三赢的局面。但是这种三赢背后也藏着风险。互联网存款往往是一些地方小银行甚至村镇银行在做，他们通过第三方线上平台从全网吸收个人储蓄存款，从过去依靠当地储蓄扩展到依靠区域外的全国性的储蓄存款。有的银行通过线上平台吸取的存款，在银行的负债中占比高达 70%， 异地存款占绝大部分。单就存款这一点而言，已经成为全国性的银行。他们在营销中有意突出存款保险保障的宣传，暗示零风险高收益，便于用较高的利率吸引储户。但是这类互联网平台客户对存款利率的敏感性高，异地客户为主，客户的粘性低，而且存款还可以随时支取，存款的稳定性远远低于线下，这就增加了这些小银行风险控制的难度。如果市场上出现不利的消息，很可能会引起市场恐慌，出现挤兑，而这种挤兑加上互联网，就容易产生复杂的网络效应和传染性，可能会出现全网挤兑的现象。近些年国际上发生的挤兑事件中，有几起已经由线下的网点挤兑为主，发展为线上挤兑为主。过去处理挤兑的时候，银行就拉现钞到柜台，在银行网点柜台堆成山让储户看，意思就是说你放心，现钞多的是。1到3天挤兑事件就过去了，守住柜台就控制住了风险。但现在从几个国际案例来看，守住柜台仅仅守住了 10%， 其他的挤兑更多是在线上。银行系统一旦出现问题，就会造成金融市场动荡。所以从维稳的角度来看，互联网存款这种金融科技的发展很可能会引发系统性的金融风险。这也就不难明白，为何此次蚂蚁集团整改的第一步是下线互联网存款业务。另外，互联网存款对于蚂蚁集团的利润贡献微乎其微，关闭之后也不会有太大的影响。而真正能对蚂蚁伤筋动骨的网贷业务的整改，目前还没有开始，那才是考验蚂蚁的地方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内容，感谢各位花费宝贵的时间观看，喜欢的话欢迎点赞订阅，点开小铃铛，我们下期再见。